我很高兴啊，结识总统女士。秘鲁是南美地区重要国家，也是最早同新中国建交的拉美国家之一。建交半个多世纪以来，中美在涉及彼此核心利益和重大关切问题上相互理解和支持，双边合作稳步向前发展。今年是建立全面战略伙伴关系十周年，回顾十年，我们收获丰硕的合作成果。中国是秘鲁最大的贸易伙伴，秘鲁成为中国在拉美第二大投资目的地。两国共建一带一路合作提迹不稳，中秘合作促进了各自国家发展振兴，给两国人民带来实实在在的福祉。新形势下发展好中秘关系，不仅符合两国共同利益和双方人民共同愿望，对维护亚太经济健康稳定发展、建设开放型世界经济也具有重要意义。中方支持秘鲁举办2024年亚太经合组织领导人非正式会议，愿同秘方加强沟通和协调，推动亚太经合组织合作取得新成果，为亚太地区经济复苏和长远发展，推动构建亚太命运共同体作出新贡献。